王子游，居山阴，夜大雪，眠觉开市，命浊酒，四望皎然，阴气伤惶，咏左思招隐诗，忽忆戴安道，时戴在善，即便夜乘小船救之，惊宿方至，造门不前而返。人问其故，王曰：吾本乘兴而行，兴尽而返，何必见戴？备船，我们去寻访戴安道。先生，戴大人家在善西，恐怕到时天已明。帐侧招隐士，黄土横古今，岩穴无结构，秋中有鸣禽，白云停阴冈，丹趴耀阳林，石泉素琼瑶，仙林或浮尘，飞壁思雨竹，山水有清音，何事待笑歌，灌木自悲吟，秋菊兼侯梁，幽兰兼重金，踌躇足力繁，疗愈头无簪。先生，我们到了。童儿，我们回去。啊！